我是乌人，乌北照，讲国语呢，就是黑人到处跑。哈哈哈！哈哈哈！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恁即摆所看的节目是台湾加一台台湾钓鱼乐。我的钓点无几个，拢位岸边底钓鱼，钓鱼真趣味。恁敢知影倒位有鱼仔好钓？本节目则加减看啦嘿。我的钓法真简单，若有兴趣吼，则来加减学啦嘿。这边有鱼，这边钓；那边有鱼，那边钓。所以一直看到位遮在钓鱼。钓场毋免坐，请大家继续看落去。搞到什么鱼了？我来看钓。安尼我用这条无？怎我用这条？
哦，有机会了，有机会了。哦，老板有来了。哇，你搞到这个什么鱼的嘞？大碗小，这不是对分。这个叫什么鱼呢？我也不知道。看有没有？有。哦，有。哎呀，这个什么鱼嘞？哎，一模一样的嘞。今天给东，这个不是，这个比乌鱼好的，这个叫什么鱼？来，这个叫什么鱼？公布答案。这什么鱼？我也不知道。不要跳！哎，不要跳！哇，吃猪猪的了啊！屁股啊！啊，屁股啊！这个叫竹竿头啦。无可能的哥啦，的哥那是加注野哩。这边要停车费啊？无啦。公布答案啦！的哥头啦。的哥啊啦！哎啦，来。对啦。嘿啦，的哥头啦，赶快啦！哇，样的啦。好，谢谢。两只啊，不会啊。我刚刚18个。又不上18。嗯。哇。这里有怪物呢哦，干嘛啦？准备开奖哦！抽的啦！两个甲卷起来啦！出的啦！你们想怎么死？吃猪的啦，酸菜鱼啊！哦，一起来啊！乌鱼子来了啦！你看，哦，你的钩子成功。我等你看我头前。